到我们的表演舞台现场，因为我们接下来呢即将迎来今日的第一个演出。今天的第一个表演团体呢，他们采用了东方传统的乐器，再融入了西方提琴，全新创作独特的曲风是他们乐团的特色。再搭配着舞蹈以及走位，更加凸显了气势，也搭配了许多的流行时事，每年都设计出许多不同的风格节目哦。接下来我们一起来期待他们会带来现场相当动感的这个曲目以及精彩的表演，他们就是战燕乐团。接下来让我们一同的来欣赏他们的演出。第一首要带来的曲目是战燕主打歌以及金蛇狂舞，让我们掌声有请战燕乐团。